《如懿传》这个戏的前期筹备，我们达到将近三个多月的礼仪的梳理和学习。开机之前要有一个整体的指导，不仅仅我在讲礼仪，还有清史的一些专家，方方面面的一些专家和朋友来帮助我们主演有一个春风化雨的过程，让他慢慢进入自己的角色，也包括他对一个时期一个时代的理解。在这个戏里面，大的鲁布仪仗你看到会非常的震撼，包括您比如说玉门听政啊，这种大的仪仗，我们这一次是真真正正按照乾隆时期的时候在广场上听政，而不是在大殿上听政的这么一个画面 copy 来的。